你知道我想起谁啊？想起那个前一阵特火的那个李子柒。后来就有人说啊，说这个你看啊，像他这么一个，其实是完全用这个现代互联网工具连接着城市生活，就是他一点都不 low， 他一点都不土。嗯。但是呢，他又特别是住在这个山野之间。啊，徐老师讲这个插秧是吧？说退步原来是向前。对，我就觉得这个插秧的哲学啊，就特别有用。你看，有个词儿咱们可以聊聊，这些年老讲这个出圈儿，嗯，就说啊，你不够什么意思？比如说啊，我跟你说啊，徐老师，你现在呢，你当大学教授呢，你就挣点文学青年的钱，这东西挣的钱有限，你知道吧？你要想有更大的影响力了，对吧？你比如说你上综艺节目，要是火了，哎呦，你这个、徐老师早出圈了，是吧？徐老师已经出圈了，就你就跨圈了。你被你拉出圈的吗？我还在圈里头呢，你谁拉我呀？就是说出圈了，代表着你那个，其实我觉得这也是很大的功德嘛。你服务更多的人，但是当然，我觉得你承受的压力，这个离开舒适区，嗯，我就甚至我觉得这个话呀，就是那个很无理，嗯，就是说你为什么要离开舒适区啊？嗯。我应该寻找舒适区，我干嘛离我找舒适区？舒适区我不对。实际上，当人想要离开舒适区的时候，我就告诉你，这说明你以为的那个舒适区你已经不满足了。对了、嗯，你觉得不舒适了，你才想出圈。你是对你过去的圈不满意了，不满足了，你才想出圈。不是，你的真实的想法是扩大舒适圈。哎，我。我就说啊，我的想法，你看徐老师这个、啊、这手机还是有信号的。这个人事车马轩又来了啊，人事车马轩就来了，就你这还心眼地子偏的你，就是说我是说啊，那大家都在一条道上竞争，不爱竞争的算不算逃兵，算不算懦夫？比如说我原来义军，我干的是你，我学的是你的活儿，你知道吗？我学的是那个拿话筒的记者，但是我平生第一次去，我就知道我没办法，性格原因。我还真是跟你相反，我最后一次我在那个利比亚那个时候，那个卡扎菲就是最后一次出来嘛。哎，你看我们记者就哗冲过去、哎，我就挤在那个车子最旁边哈。结果发生什么情况呢？我的脚就着不了地了，所有的人把我就举起来。但是你还是向前。那是那是，后来人家所有拍的那个新闻照片里面都是我举着那个话筒嘛。但是我自己我脚不知道在哪、哎，他们其实不是举我，就是他们也想往前冲，把我就挤上去了。哎，这是竞争制胜之道哎。他先占了地利，我就是前浪拍死在海滩。你要跑到哎，你当时这个形象就有点像那个弄潮儿像掏头里是吧？我就说你看，就是这是一种向前的人，也很棒啊，对吧？但是呢，像我一看我挤不上去，个儿也矮，我那个时候马上就意识到，我说我不当采访记者了，我就是女主外男主内，我就当编辑。但是这一退倒发现呢，我还真适合当编辑。我听见有的以退为进，对啊，我竞争不过你们，我走，但我不管往哪儿走也是一个方向，只要你善于认取那个方向的光明，那光明无处不在。你看那这个远方雪山也是光明啊。也有可能对于一个普通人来说，所谓名利场就是说他要去大城市去拼搏，对吧？所谓这个桃花源就可能就是他老家，就是父母可以给他做的热饭吃。就我像每一个人永远是挣扎在这两端中间的一个地方，每个人心中自有他的桃花源。对，我觉得我的这个家，这种这个桃花源对我来说就是在路上，就是你在路上的这个状态，你可能暂时的离开你所熟悉的那种生活，那种你要去挣扎你要去拼打的这种东西，你暂时的过一段跟你过去没有什么关系的生活，可能这种就是在路上流动的桃花源。你们其实都没有在山里生活过，在乡下生活过。你生活过？对啊，我六年在乡下。那你在乡下的时候，我前面也有座山，他们也叫南山。这个悠然见南山。我当时就是因为我要插秧嘛，啊，我要干活嘛，我要烧柴，要到山上去砍树烧柴。那个时候我就在想，陶渊明这个必定还是要有一点小财产，就是不必自己砍柴啊，就是基本的生活
你才能悠然见南山，我们就没法悠然见南山的。所以我是在桃花源里生活过，我确实相信唯物主义。桃花源里可耕田，可耕田，对。但是我非常理解，我也非常的欣赏，甚至是仰慕，就是中国文人一直有这么一个陶渊明，就是有这个桃花源的这个梦想，它也是标志着中国士大夫对于名利场的一种距离感，就是世界上并不只有一条路可以走，对不对？并不是人人要做将军做宰相，或者是做将军做宰相就是最高的。陶潜比很多将军宰相更有名，对不对？当然了。所以他这个符号的意义是在这个地方，是在对另外一个主流的一个距离感。所以在这个意义上呢，我们人人心中有一个桃花源。哎，讲得好。但是我真的就是说，年轻的时候完全不懂中国文化这一套，但是到这个年龄呢，慢慢懂得了这个里边的一点甜头，就是我觉得就让自己找到这个心理平衡。我这个人不吃亏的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肯定这东西它有用。中国文化当中啊，它有了这么一个老祖宗教给我们一个东西，就是所谓儒和道，就是说啊，你能发挥能力你就去发挥能力，如果人际关系太差了，或者说是运气不好，那么寄情于山水之间，你可以有点爱好。哎，你说我虚伪，但是这快乐是真的，一点儿都不虚伪。附庸风雅的是装的，人心本来就有对大自然的爱，哪怕是看看香港的山，对，就是生出远意啊。有很多是伪君子，比如说为归隐，实际上是斗败了的败犬，或者是等待朝廷变化再叫我更高的位置，那就是身在终南呐、啊，心在朝堂啊。终南山离长安不远，对，据说当时从长安到终南山之间，经常有信使啊传递信息，他每天在等消息，每天等消息，真的每天在等消息，但是呢。种种迹象表明苏东坡这样的人不是，他也有真的，那真是你把他贬到哪儿去，哎呦，他都能够说这个享受生活，乐在其中。所以就是他们这样的人总是他有所寄托。郑振铎的文学大纲里边，他在汉这个什么屈原他们之后，然后在唐之前中间一章，这一章的题目就叫曹植与陶潜，就用两个人来概括整个时代的这个文学成就。你知道我想起谁啊？想起那个前一阵特火的那个李子柒。后来就有人说啊，说这个你看啊，像他这么一个其实是完全用这个现代互联网工具连接着城市生活，就是他一点都不 low， 他一点都不土，但是呢他又特别住在这个山野之间，住在山野之间。实际上他拍的之所以这么好看，他吻合城市青年的这个审美梦想，哎，审美的眼光。所以呢，其实要不说他们就说一个方向，或者说是一种思考，就是说啊，叫田园城市，或者说田园城镇，它确实是可以住在一个小木屋里，连通全世界。我觉得最理想的就是这种。那假如说这个社会发展有什么蓝图的话，我觉得最理想的就是这种山水呢，是我们生活的物质环境。但是呢，接下来的这个整个现代这个工业的这些生活条件呢，又是你的生活的一个基础，这两者混合那当然是最好，但这个很困难，这个不是一下子能做到的。我倒是想到了桃花源的结局是怎么写的呀，他出来去跟他们的县太爷报告了，说有这么一个地方，然后带着人去找不到了。你想啊，就是李子柒这个，实际上你是在互联网上看的一个幻影嘛，就是说他真你真到那儿，可能也是很多蚊子啊蚂蟥，就像你说的，你呢实际上不要真的去找，你知道有这么个东西，这他有这么个地方，你精神上向往之就可以了。还有这个心远地自偏啊，这个心远已经很好的一个境界了。对，而且要做到心远，这个真是，你看陶渊明的诗就这么简单。这几句这个这么简单的词，你仔细琢磨，真是不得了。你们这么多名利争斗，但是我不看，我心里我拉高一个境界，我这么一拉高了，地自偏了。你不管生活在哪里，但是你看啊，一朝做了选择，
挂冠而去，他回家路上的那个心情，那叫你看两句话写的多么好，舟遥遥以轻扬，风飘飘而吹衣，哎，问征夫以前路，恨晨光之西微。你想他那个心情啊，在心在奔，我终于要回到这个田园了，我离开你们那些脏乎乎的人际关系，对吧？哎，舟遥遥以轻扬，你看这个轻扬，风飘飘而吹衣，这个哗哗哗，然后你看这个多生动，问征夫以前路，就说还有多远路啊，问这船夫还有多远路、啊、徐老师一路上在问的，我们一路在问的问题。哎，这种心情啊，是不是这个社会就充满了各种各样的赛道嘛，我们还有山道，对吧，还有水路，心里想想这些东西，我们也可以不看那个赛道。咱们最后在这个一个世外桃源哈，跟徐老师也得告个别，咱们这个就要各奔做猢狲散了，做猢狲散，心远地自偏，心远地自偏。咱们希望徐老师是心远身自康，对吧？弄点虫草，对吧？徐老师需要壮一壮啊，长命百岁啊，稳如泰山。好了，对，玉体安康，对吧？肯定会好的，徐老师，真的，我觉得就是说，有时候身体上的事儿往往是虚惊一场，或者是人生一个关，但是你必将过了这个关呐，走向祁连山啊。三季呢？义军想去哪儿？我啊，我想想哈，我想去月球。心太黑，把我们都盖了。心太黑，心太黑。不过这次我发现啊，过去啊真是把中国看小了。我过去我以为走遍中国，现在发现差得远了。对，中国也好多地方要好好去看看。看看这儿，我看看这儿，哇，这才是一片秘境哎！看看，这底下就山谷了呀。不，这个是树啊，多朦胧啊！你看那个树，仙境，仙境。台湾有一个姓赖的耳鸣的这个权威，他还写了一本书《梵高》。嗯，他在资料里见到，这个梵高有这个耳鸣，就是受这个耳鸣的困扰。梵高最后把那个耳朵，你记得吗？自己把耳朵割下来。哦、但是这个赖医生他就说，有可能是一个精神本来就比较陷于比如迷狂的人。那么他这个一直对他持续不断的这种困扰，他在疯的时候他就可能就选择拿这儿下手，甚至还有一个徐老师，你就
将来你可以去了，你这么喜欢古典音乐，有一个贝多芬的博物馆，博物馆的门口有一个什么呢，就是人们根据现在的这个耳鼻喉研究，根据贝多芬生前的记载，他们复再现了贝多芬，就是受到严重一辈子受到耳鸣的困扰嘛，他就是让每一个参观者都听，戴着耳机听，就你能感受到他听到什么，苦不堪言，就是里边有各种各样的声音，你耳鸣有很多种，哎呦，就是说听了的人都无不觉得，就是说贝多芬在这样的情况下他创作出来这种爵士的这个交响乐。他有几年他就是听力嘛，就几乎是听不见了，以后他很多时候他后来写信给他弟弟解释这个事情，说很多人认为我在社交场合表现得很高傲，他说我不理人，实际上我根本听不见他们在说什么。但那段时间呢，他还没有承认他自己耳朵聋了，他还不好意思说。你想，不光是这个生理这个折磨，心理上很长时间他觉得受羞辱嘛，他羞愧于承认这件事情。后来过了几年，他才正式承认他耳朵聋了。就是受到多多少少受到耳鸣困扰的人，在中国上一亿，有很多的人因为有缺陷，他创造出特别的东西。嗯，啊，那这个就是这个那个叫什么，比林斯基说的一句话，他说一个人，一个诗人，他谈论自己的时候，他就在好像在谈论所有的人，那人家呢就会在他的哪怕是疾病的诉苦当中找到共鸣，找到安慰，找到宣泄，这个时候一个人就变成了一个诗人，所以这个讲的是非常有道理的。徐老师真的是，我觉得他真是我的知音。我为什么选择有时候讲啊？我跟你说，你信不信？我还真的是为了别人，因为你知道，我跟你讲一种特别奇怪的心理，我。当你得了某种病的时候，你听到别人，只要听到一个人在电视上说他也有这种病，你轻松，对，你轻松，安慰，讲讲自己生病的经验，是所有成名的人的，社会功德。哎，有啊，不成名也是功德呀、啊。对啊。我这里看了，一起晃。哇，哦，这种路啊，以前我插队的时候。那个做拖拉机就是这种，几十年呢，中国这个路的变化真是不得了，真。哎，你插队的时候掌握了什么农业技术？插秧，但是当地的农民呢，最看重的，难度最高的是插秧。那么梯田的特点就是这么弯的了啊，这么一块弯的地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你第一个下去插秧的人呢，就要插的笔直。因为你要是插的弯的呢，后面跟你的就弯了，全弯了。那么这在生产上来讲呢，你弯了以后呢，以后就不好匀田，就是你要打理就很难弄，包括割啊什么都不好。对。但我觉得他们除了这个眼之外呢，他还有一种祭祀上面的，就文化上的影响，就是说这个稻田跑出去啊，你这么一走过去弯弯曲曲的，他们觉得这个收成不好。就是不吉利。一般的人插秧是，你插到那边，然后再回来，你再排在后面，再这么插回来，对吧？开头路的人是一块地，他插上去了，开好了，就在上面抽烟了，他不用再继续干的，对吧？他很生气。但呢，但你不能抽洋相，你不能六条插到这个地方啊，少掉一条，只能五条了，那你失败了。或者说你六条为了维持笔折。离开了这个拐弯口了，它一个叫离了，一个叫塘了。离了就是等于说你像这样插过去，这个地方是这个是山是吧？对，你要正好这样插过去，那么最好。对，你要插到这个变成这样了，你少掉那不好，断了。哎，要是你这样跑到这里变成这样了，也不好，那是很丢脸的。所以我呢不知道为什么我插秧插得好，其实是腰弄坏了，因为插秧怎么会好啊？你们就要想。一般我们以为插秧是应该这样垂下来腰是吧，它其实不是的，它因为要不断的往前看对准，其实是往后半蹲的那样。哦，是这么插。哎，所以这样插呢，这个地方就特别酸的，就其实劳动量是蛮大的，你要不断的看。所以他们农民就说，我要是在乡下的话，我是整猪肉的，
赚钱的，嘿，高手。结果呢，这个技术哈，后来就被淘汰了。等我们下去的时候呢，上面就推广用绳子，因为它刚才的效果是很容易达到的，对，用一根绳子在这里一头到了那个口上，对，一头，然后你沿着绳子插 perfect， 全部田里都是整齐的，他们就很看不起这个，很有意思的农民就跟手一会儿 绑绳子的那个女生去插，女人小孩去插，就是很不简单，工分很低的，他们一定要在这里拼，啊，瞄准，插队，就是普通的劳动里边有一种宗教感。插秧最高技功，不是插秧就是退步，退步原来。是啊，所以这说明我们不用出国门也可以走遍全世界，对吧？对吧？现在这儿的当地人呢，管这儿叫白衣秘境，就是你看远方啊，有那个白，就指的这儿像白云呢，像衣服一样披挂在这儿。就魏晋的时候啊，这是当年中原很多老百姓在这儿避难，但是在这个其中也有叫郭和，哎，郭宇这种啊，就叫当时的叫大儒啊，就是感觉啊，就是国家哪怕是这么样的乱，我这个道统啊，儒学啊，不能丢啊。所以也就是在这一代，就林松谢谷，就是设徒教学，就是那个时候的西南联大继续在上课。哎，你这么说，西北私塾，我是一路听他说要去一个桃花源仙境，我跑来一看，这风吹草低见牛羊的地方，哎，彩虹，哎，看见了吗？看见彩虹了没有？哦，有个白道，是一个弧形，是一个弧，你看到吗？就在雪，挂在雪山上面，挂在雪山上面，你知道吗？嗯，这说明这地儿就跟咱们给面子啊，就是毕竟欢迎您。对，徐老师这大儒，他心情好，他心情好，所以看到风景都好。徐老师大儒来了嘛？那家伙，那这肯定是天上有所视线，哪里对不对？太阳都没了。而且我说的世外桃源有一种什么呢？它一般都有一种走到绝路的感觉。嗯，你看这个山口，你看了吗？嗯，再进去就很窄的一个谷了，是吧？所以你看那个《桃花源记》的这个描写，突然就出现了一个洞，一个很小的通道。通过那个通道之后，豁然间，啊，豁然开朗，豁然开朗，这个百花齐放，这个落英缤纷，落英缤纷。哎，这一句语文学的真好，就是，哎，他这个描写有点像现在有些人研究那个濒死体验，就是比如说心脏病是吧，过去的人又救回来。很多案例都在说，我就觉得都像陶渊明的这个《桃花源记》，就是说，人穿过一个长长的甬道，然后觉得前方有光明，然后呢，哎，从那边洞口一出去，哗，豁然开朗，柳暗花明，往往这是一个共通的。我怎么觉得这里的风景是好，但感觉上不像桃花源，像个逃难的地方。哎，对呀，它是逃难的地方啊。结庐在人境。而无车马喧，哎，问君何能尔，心远地自偏，咱改一改了，这个结庐在荒野。
再见。不闻车马喧，问君何能尔啊？地远心自偏。哎呦，这是瞧瞧，文学教授是吧？那有啥稀奇？人家有心远地自偏，那就那才厉害嘛。心远地自偏，基本上是你住在上海、香港的情况，对吧？我住房子就老背陶渊明这首诗。哎，我怎么就老背陋室铭呢？说明你的房子比我好多了。当然呢，也有些人就说那个钟南山现在都很热闹了，不是那个名医钟南山啊，是陕西的那个钟南山，就下面隐居的人太多了，好像有好几千，说房租涨到那个10000多了。你想陶渊明写这个世外桃源，也是因为他也是身逢乱世嘛，而且他整个人生也不得志，就好像有一种说你要去寻觅必得见。可能大部分人本来都是就是挺热眼看世界的，咱们老说冷眼看世界，其实大部分人都是眼热世界，对不对？想入世，实在往往就是你呀感到失望，甚至是感到危险，对吧？孔子说危邦不入，乱邦不居。我见到的有名的故事都跟桃花源这个缘起差不多，就是他是为了躲这个事。你比如有些人是躲瘟疫，古老的这个阿拉伯那个地区就有这个谚语，你就知道他们有最早的防疫的这种概念，就是说呢，那个话说得很朴实，就是说如果远方发生了瘟疫，你就不要到那儿去；如果你自己住的地方发生了瘟疫，你就不要离开。这个境界蛮高啦，这个有意思。但是我以我亲身的生活经历，我在农村生活，我实际的生活我就知道，没有电的情况下，你什么都不用谈。现在的社会没有桃花源，只能在精神上你自己来做一个。